好，我是他爸爸。看看见乐乐都给我自我介绍了。前两天我媳妇在这个网上啊买的那个鸡蛋，还有这个厨房里用的生活用品，一会儿我去那个取一下啊。这个需要自提，给大家看一看怎么样？还挺期待的呢。第一次在网上买。爸爸，哎，哥们，我想问一下你这个你知道这玩意儿是多沉吗？我在网上买的，这玩意儿回家没有秤吗？我这有秤。哎，对，你给我称这个。不是，你就给我称这一个，我就知道。1.65。1.65是什么公斤呢？3.3斤啊，3.3斤是不是？我算算，在这个外头买和在超市买哪个合适？哎呀妈呀，乐乐，爸爸回来了！哎呦天哪，加一大堆。这是我媳妇在网上买的啊，那个就属于这个大家所说的这个叫网购。然后这都是生活用品吧，我给大家看一看啊。这个是之前大家看到的那个3斤3两，一会儿我跟大家说一下多少钱。买鸡蛋就是买这个鸡蛋呢，我发现不能在网上买，网上买不合适。这个在网上买这一帘是6.5块啊，超市卖好像是9块钱，然后在早市买也是6.6块。这个现在就是自提，这种效果。然后这一共我媳妇买的是4个，然后这个蚝油挺合适啊，这个蚝油是属于680克，这个是4块钱，这个就属于4块钱，这个合适。然后这个料酒，过年这不是做鱼啥也能用吗？这个是1.9块，这个也挺合适。然后赠了一个消毒湿巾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是梅林肉啊，这个是9.5块，超市里应该卖10多块钱。然后还有一袋盐啊，这个盐是7.5毛，这个盐。其实现在一看，在网上啊，就是买一些这样的生活物资还挺合适的。大家看一下在这儿啊，这个我给大家打开一下，这个我为啥说在网上不能买鸡蛋？鸡蛋不合适。鸡蛋正常我在那块腰是3斤3两，这个一共花了16块钱，16块钱3斤3两，就合将近5块钱一斤了。他卖鸡蛋的这个方法，他是按颗卖，一颗鸡蛋，这个比如说他卖30个鸡蛋，就是捆绑式的16块钱，但实际这个鸡蛋一称比那个咱们普通买的那个鸡蛋小，就是你正常你要么你就说颗数，其实你要是说颗数就好了，要是说颗数我不会买，就我也不能让我媳妇买。你算了吧，30枚3斤3两，16块钱，就合5块钱一斤了呗，那就不合适呗。那外头刚多少钱呢？你看看啊，就这么点小鸡蛋啊，他也给你算1枚，而且现在哗啦哗啦直响，我估计这里头蛋黄都坏了。你看看，就这么小，要是按斤卖，谁能买？16块钱，谁能买3斤3两？5块钱一斤，现在就是说平价的地方都4块多钱了。你看看，这他按枚卖，你看看小的，你要说他是笨鸡蛋吧，他纯扯淡，他啥笨鸡蛋呢？你看。哎，每一个里头都哗楞哗楞响，你看全是，就赶小鸽子蛋的，这不扯呢吗？你要说你是笨鸡蛋，它还不是，它就是在那个，就是普通鸡蛋里挑出最小的卖的，你知道吧？这个买上当了，这个在网上买上当了。你看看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我不是说我胡编乱造，你看打开，你看看这鸡蛋，你看这鸡蛋多小，你看这小鸡蛋，这要是你在市面上买啊，16块钱买3斤3两，还是带壳腰的，带壳腰的3斤3两。这要是不带壳也就3斤，16块钱。你说这完了之后，你看在网上买，该坏了，你看还坏了。所以说呀，在网上啊，就买这些东西还行。你要是买这些鸡蛋呢，我劝大家都不要在这地方买。大家看一眼啊，这是我上早市或者是上那个别的地儿买的这个鸡蛋，大概多大？我给大家看一眼啊，这是他这里按枚卖的，是找了一个最大的。你看我再给你找一个他这里最小的，你看看这按枚卖，大家看一眼啊，看看这按枚卖的哈。大家能看清吗？你按斤卖，我感觉合适我就买，不合适我不买。你看看这个在这里它算最大的了，你看看跟我买的鸡蛋一比，你再看看它这个最小的鸡蛋也是按枚，就是30枚。你这不扯淡的吗？是不是啊？在网上现在看不着，这个被骗现在也真是无奈呀。所以说就这个这种东西不能在网上买，像这样的在网上买感觉合适你就买。行了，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吧。